这个杯子自己杯子，还有一个快点。一小。每次到医院复健，三宝妈形容就想再打仗。老公要关车门。好，走。三个儿子各有不同发展的问题，都需要早疗协助。 哥哥那时候因为就是不会翻身，不会坐，评估出来他是全部都不 OK。眼睛可以看球吗？球往上丢，看。嗯，嗯，对，很好。在每一次的经验习得的速度就是比较慢，所以这时候我们不二法门就是提高他的练习的频率，他的整个动作品质就会提高。 他讲话过于有点，这些什么？然后语词汇比较没那么多。对啊，他就比较不会看场合，他情绪来他就会，就是会。小小的格子跟什么？大大的格子。大的，弟弟，你刚刚如果跟着他，他其实，在对于人的动作的察觉是弱的，就我们在跟他互动的时候啊，他的注意力容易涣散掉。 对，所以我们必须要不断的cue他。我当然有信心，我觉得他们一定会好，只是比较慢啊。那你知道他们会一点点就觉得很开心，可能自己吃饭啊，自己穿衣服啊，就觉得说哇，你们真的很棒哎。耶！Go go go run run run， 你给我 run， 干嘛 run？ 13岁的大喜在5岁那一年，因为疱疹病毒侵犯脑部，成了植物人。家人不放弃，转到台中慈院。这些年持续复健。哎，他只是会走路。哎呀，大小棒。哦，good good，come on，march，march，march。从苏醒到慢慢会走路，过程艰辛。嘿，主任好，主任好，来来来，上，sit down。哎，calm down，sit down，还忘sit down。因为脑伤严重，智力停留在3岁，但肢体也许还能进步。 哇，你看好可怕！你会看到它其实是豆桃栽哦，它是头靠下去的哦，嘿，对，因为它根本保护性的机制反应都还没有出来。慢慢长路，我就是告诉我自己，我们走在一个隧道里面，只有往前走。我希望他有一天能够稍微能够自理一点，会打个电话呀，啊，会交一两个朋友啊。 那我就很高兴了，这就是奇迹了。